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解读。这一篇我想做很久了，这一篇在讲的是什么呢？讲的是我们人啊，很多很多人啊，其实会不自觉的用嘴巴来呼吸。我示范一次给你看，就这样子。我的呼吸全部用嘴巴，然后鼻子是没有在呼吸的。然后久而久之，我嘴巴就是永远开着。我相信你应该可以在你的脑中想起一个你所认识的人，他的嘴巴永远是开着的，可能会露出一点点小门牙，甚至在我们的文化里，在我们的认知里，好像这可能还有点帅。那我的一个表弟 Charlie， 以及他的弟弟 Jack， 就有两个表弟，他们两个在我脑中的印象就永远是嘴巴张开的，就是这样一个呼吸，这样的。那现在，这个是我其实我从小到大也不知道这个概念，直到我有一天真的，就是不小心看到了一个 YouTube 影片，那一个 YouTuber 他是说，他知道这个自己的这个问题，然后他就开始矫正他，所以他从用嘴巴呼吸的人变为正常的用鼻子呼吸，在一年的时间里面，他脸的这个结构整个改变，他不是小孩哦，他已经是成年人哦，所以成年人你都可以改变你的脸型。借由正确的用鼻子来呼吸，所以这算是一个科普的东西，很有趣哦。那等一下我们会看到一些词，就包括有，要是你是用一个嘴巴呼吸的人，或者是你连睡觉的时候都用嘴巴呼吸的时候，你想到你躺在那边都要这样，嘴巴张开呼呼大睡嘛，甚至可能会坐在那边躺在那边就打呼这样子，所以还蛮卡通的一个画面。可是这的确也是很多人睡觉的时候的样貌。那这个一样，如果你这样睡觉的话呢，你可能就会有可能会有牙周的问题啊。会有脑雾哦，这个我们在讲到那个 gluten allergy， 讲到那个麸质过敏的时候，也会有这个问题，脑袋雾雾的，以及还有这个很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好，那我们先回来这里，很快看一下，顺便也就学英文字。这个影片是一个 TED Talk， 所以他就在讲说，正常用鼻子呼吸的人，你会造成你的脸有些什么样的正面的影响跟效果。所以他就包括有 good definition， 什么叫 good definition？ definition 不是定义的意思吗？这里的意思就是你的脸啊，就是有棱有角的，所以你有那个脸非常 defined， you have a very defined jawline for example， 可能就是这个地方就是下颚的这条线很清楚啊，或之类的。所以 good definition of， 对，他讲的是 cheekbones， 所以 cheek 就是脸颊，那 bone 就是这边，这块好像颧骨，对不对？所以你要是鼻子呼吸，我现在还有点鼻塞，但总之鼻子呼吸的话，你的 cheekbone 会比较 defined， 然后以及有你的牙齿会比较直 ，straight teeth。然后你的脸会比较相对来说宽一点点 ，wider face。可能你会觉得脸宽不帅，我要尖，所以我想要下巴这样尖出来。那可是等一下会有更糟糕的后果，我们要看到他另外一张脸就知道了。所以脸可能会比较宽一点点，就比较方方正正的感觉。看这个图片就知道，以及你的鼻子比较正 ，straight nose， sure。然后你的眼睛也会比较有精神，所以他这个有精神用的一个形容词是 alert， so you have alert eyes。然后呢，这边还有叫 good airway size， 所以这边似乎有一个东西叫做，就你的排空气的一个这边通道，所以这个就叫做 airway。那你的 airway 的 size 是不错的，所以用嘴巴呼吸可能会造成你的 airway 就比较窄，反而是你可能会觉得不就兜空气嘛？可是据他们的研究不是这样子的。以及最后这边就有一个 well developed jaws， 所以 jaws 就是个下颚这里，所以你的下颚会发展的比较好。所以这个是正常的呼吸的人用鼻子呼吸的。会有的一个脸型的状态。那要是你看，你要是用嘴巴呼吸的话，眼睛会比较累 ，tired eyes。那我看到一个报道里，这边有讲，下面你会有这个 black tires， 你会比较黑眼圈。然后 poor definition of cheekbone， 所以你的因为嘴巴一直吊着，所以你的颧骨会变得比较不明显。那颧骨不明显，颧骨是重要的东西，连女生化妆都会在颧骨上多加一点阴影，以便她的脸看起来比较有 definition。所以你的 cheekbone 如果说有一个好的 definition 的话，那的确是美的表征。然后你的脸会比较窄 ，narrow face， 这边有写到 narrow face。那你的牙都会像英国人一样，我有时候常笑英国人的嘴巴一口烂牙。那这个弯弯曲曲的，我们叫它 crooked。那加了 e d k 跟着发音，多了一个母音在里面 ，crooked。所以你的牙齿就变成了 crooked teeth， 连你的鼻子都会有点点。好，弯弯的，所以一样，这边讲的，他用了一个词是 crooked nose， you have a crooked nose。不过好像有的女生会想把它整成这个样子，就是你知道鼻子可能多这样一块出来。但总之，在这个 definition 里面，并不是一件好事情就是了。So crooked nose, crooked teeth 都不好。下巴呢会 sit back，
所以你的这个 jaw 这边哦，也就是下颚的部分 ，set back 的意思就会有点往后缩 ，set back jaw， 我都弄不出来，因为我并没这个毛病，以及你的这边这个 airway 的部分会变比较小，所以就是呼吸道的部分。那总之，他的意思就是，其实你用鼻子呼吸才真的是正确的，有呼吸道去畅通。All right， 所以我们来看一看文章，走一走，能够教我会我们一些什么？那你看，我真找一下这个图片，有很多的，这个就是 mouth breather。所以你看这个下巴啊，以及这个地方看起来非常奇怪。但如果说你真的 if you breathe through your nose， you have a more defined jawline， probably right about here。来，那我们就看一下这边有说的。CNN 的一个报道，这事实上是去年的一个比较新，这是 ongoing 的一个科学界都有在关注的，我们也蛮需要去科普的一件事情。So living with a plucked nose isn't fun, but James Nestor 这样一个写书的人 was ready. Plus, it was for science. 所以你活着呢，就是用一个塞住的鼻子活着，绝对不会是好玩的。So living with a plucked nose， 所以鼻塞哈，有时候我们会，他这里用一个 plucked， 就是把它塞住。Plucked 当然就有塞，像耳塞就是 ear plug， 所以 plug OK。Plug 还有插头的意思，那有时候我们会用 stuffed 这个词来说你的鼻子塞住了，所以有时候有一个可爱的形容是 stuffy nose， stuffed nose。所以把鼻子塞住活着不好玩，可是今天这个人啊，就 ready 了，因为他是要 for science 为了科学做这件事情。So while researching his recent book， 那他呢，他让斯坦福大学 Stanford University scientist block his nostrils with silicone and surgical tape。所以把他的鼻孔，所以 nostril 这个词就是鼻孔，所以他让史丹佛大学的科学家们把他的鼻孔堵起来，用什么呢？用 silicone， 就是用细啊，细胶的细，然后以及还有什么 surgical tape， 所以我想就是那种医疗用的那些贴带之类的，然后就来测量一下 breathing through his mouth for 10 days 会有什么样的影响。 So they did this to measure the impacts of breathing through his mouth for 10 days， 十天能怎样呢？殊不知还真能怎样。所以这边就说了 ，We knew it wasn't going to be good。我们知道，先前就知道 ，We knew wasn't going to be good， 不会太好的 ，because there's a very firm scientific foundation showing all the 这个字是 delete 变出来的，不是很常看到这个字，但你都看到 delete 了，你就猜它意思不是很好的 ，OK？ 所以那后面是 rious 结尾，难道这念成 deleterious 吗？Deleterious， 还是 deleterious， 我个人猜测是 deleterious。我们可以稍微偷看一下下好了。好，一起学这个字，所以它的意思的确是有害的。Deleterious， there you go， OK。所以它是有害的一个哈影响的。So showing all the deleterious effects of mouth breathing， from periodontal disease to metabolic disorders。所以他们一开始就知道有很坚持、很牢固的一些科学的基础 （scientific foundation） showing all the deleterious effects of mouth breathing from periodontal disease， 这是牙周病。所以牙周的 periodontal， 它有这个周期这个字就是 period， 所以 periodontal 牙周病，牙周的。所以牙周病到了这个 metabolic disorder， 就 metabolic 是新陈代谢的，这个字我们很常在任何的一些那种医学上的科普的文章上看得到，所以 metabolic 是新陈代谢的，有一次 metabolic syndrome 就新陈代谢症候群这样子。那 brain fog 其实我可以啊，等后面有再看下去。所以然后看到 mental 哦，这边有下面这一句就出现，所以他的 blood pressure 血压 rose 13 points 上升了13点 ，edging the rider into stage 1 hypertension， 所以就把他推进了。就你知道那个高血压分几期嘛？像我的血压也是偏高，那有没有进入第一期还是第二期，我也不知道，懒得量。所以他把他推进了第一期的高血压，说 edge 就边缘，说 edging the rider into stage 1 hypertension。所以 hypertension 这个字，相信其实不是生字，不过我们既然看到，还是写一下下。So hypertension 就是高血压，所以把他推进了高血压第一期。Measurements of heart rate variability showed his body was in a state of stress。所以测量了什么东西呢？他的 heart rate variability， heart rate 是心跳、心率，那 variability variable 就是有变化性的，所以总之就心跳的变化性测量一下下，秀出 his body was in a state of stress， 所以他的身体处于一个压力的状态下 ，so in a state of something 就是处于什么状态下
in a state of something. 这个 a 也可以换成 the。OK， 看你讲的是什么东西。His pulse went up， 所以 pulse 是那个脉搏，所以心跳 heart rate， heartbeat， pulse， 脉搏。然后 his pulse went up and he stumbled around in a mental fog， 对的，是然后就走来走去 ，stumbled around， 那 in a mental fog， 所以 mental fog 就是我们刚刚想讲的脑雾。那我也看过另外一个词是直接讲 brain fog 也是可以的。那 fog 就是雾这样子 ，OK？ 好，所以这么多不好的状况，然后他晚上也会 snore， 所以 he also snored for hours each night， developing obstructive sleep apnea， 所以发展出了这个就阻碍性的睡眠这个休息呼吸停止症候群 sleep apnea， 所以我们这边就写一下下 ，OK？ 如果你要加一个 obstructive 在前面。我想也是没有关系的。这个 obstruct 就是阻碍，像有时候我们讲说你妨碍警察办案，他们会说这个叫做 obstruction of justice， 很 fancy 的一个词，我也写一下好了。所以 obstruction of justice， 阻碍警察办案的概念，就阻止正义的伸张的概念。obstruction of justice， 念几次都觉得非常 fancy 的一个词。所以这边就是 obstructive， 然后加一个 sleep apnea。sleep apnea 简单说，这边也就已经是睡眠呼吸中止症了。所以他的血里面的含氧量往下掉 ，his blood oxygen levels dropped， 很糟糕。OK， so we had no idea it was going to be that bad， 他们不知道会这么糟。OK， so the snoring and sleep apnea was so dramatic， and it came on so quickly that everyone was pretty floored。所以这个打呼以及这个睡眠 呼吸中止症是如此的戏剧性 ，so dramatic， and it came on so quickly， 以及发生的这么快，以至于，所以这里是一个 so that 的结构，只要两个 so， 如此怎样，以至于怎样，以至于每个人啊，基本上整个吓到摔倒在地上 ，everyone was pretty floored。所以 floor 这个字好多意思，我们在讲开车的那一集的时候，讲到 floor 这个字，它的意思反而是全力加速往前冲。好，所以 anyway。我们看到这里大概其实够了，所以希望这里有说服你哦。If you are a mouth breather， 事实上 mouth breather 这个词，我为什么想到？因为我们前上礼拜讲到的那个我喜欢的那个开餐厅的那个台湾孩子，或者可以称为作家，就是那个美剧《菜鸟新移民》的那个原著作者。我在他的书本里就看到了他称呼白痴智障，叫他们 mouth breather。所以 mouth breather 在西方来说就是一个骂人的词，骂人家是个用嘴巴呼吸的家伙。这个有什么了不起吗？可能就懒呢、啊，因为可能有人觉得说，哈、哦，用嘴巴呼吸，鼻子不用呼吸，或者我们知道很多台湾人常有那种鼻塞的毛病，因为我们空气污染关系。我小时候也有慢性鼻炎，所以长期鼻塞的时候，长期我们有时候不要用 long term 这种医学性长期的东西，我们叫做 chronic， OK， so chronic illness， 打错字 chronic， 这个就叫做慢性病 chronic， 长期的这样子。OK， 像 chronology 就是一个事情的，就一个记忆，那就一个年鉴之类的概念，就是 chronicle 这样子。所以 chronic 就长期的，所以我很多人都有慢性的鼻炎，我小时候是有这个，所以 I chronic 的一些 nasal 方面的一些 infection 还干嘛之类的。所以鼻子哈，我们也补充一下 ，nose 是名词 ，nasal 是它常见的形容词的变化。所以我们刚刚既然讲到了 mouth breathing， 你就不要。你要把它变成了 nasal breathing 这样子 ，nasal 。那再讲回 mouth breather， 这骂人是什么？骂人是智障，因为从小到大没有学会用鼻子呼吸，从小到大只会用嘴巴呼吸，所以似乎用鼻子呼吸是需要学的一个技能，蛮好笑的。就查到了 mouth breather 这个字，我就觉得很有趣。结果反正后来误打误撞就看到了一些影片。那个时候我还没有再开始固定的拍 YouTube 的这个影片的介绍。那很高兴的说 ，I'm very happy。That there's about or there are about 100 plus people that will watch my video on a daily basis, and I'm very glad that I've garnered such a sizable audience, well, sizable as far as I'm concerned. So I'm thankful. So I want to introduce more information to you, to your daily lives, information that can be useful, that can benefit you. 所以我才想到说，那我就把这一个我自己所学到的一个算是相对来说的新知识。我的，你看我大概是去年前年看到这个东西，所以你看，在我40岁以前，以及甚至40岁过了一两年之后的这个人生里，我从来不知道原来用嘴巴呼吸是一件完全错误的事情。
OK， 我为什么要 B 这个？好，是一件完全错误的事情。So you should never breathe through your mouth. Learn to breathe through your nose. 那至于你可能如果说，哇 ，What if I have a chronic, you know, nasal problem? What am I gonna do? 所以像刚讲，刚的，如果你有慢性的鼻子的问题，那怎么办？我 seek help. OK， 你就要找人帮你忙啊。seek medical help. Seek medical attention. 有时候我们会讲这个词 ，seek medical attention.就是找医学方面的帮助，那可能说明你鼻子有息肉啊，还是什么鬼？像我的妹夫鼻子有息肉，然后去给他切割一下，哎呦，没事的这样。So there are ways to do this, okay? If you have problem with your nose, 听起来很奇怪，就好像你不爽你的鼻子。If your nose has any kind of problem, seek medical help and just get that out of the way so you can start breathing through your nose. Feels good, trust me.我现在是没有鼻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反正我就好了。可能是跟运动有没有关，我也不晓得。所以我一直都是用鼻子呼吸，所以我相对来说，可能就健康方面，我觉得这个可能有帮助。说明我不知道。好了，拉扎扎后来加了很多的没什么必要的东西 ，But I hope you like it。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影片。那我们下次见。